或许您听过写真帖这个名词，您知道有些写真帖在日本已经被列入国宝文化财，成为无价之宝吗？借着写真帖的背后故事来游台湾，有些时候会让人觉得不用出国也仿佛可以到日本。欢迎来到有图有真相的左荣写真馆，今天我们就借着写真帖来一趟大开眼界的国旅。在日本江户时代后期的1848年，西洋的写真术传入日本。1857年，日本第一位写真家萨摩藩的藩士四来四郎为他的藩主岛津骑兵留下了日本第一张银版摄影的肖像。从此之后，日本上下就沉迷于写真术，而将写真照片汇集成专题的相本就被称为写真帖、写真帖。我们频道当中之前曾经推出过三集1923年裕仁皇太子来台湾视察的东宫行乞节目，浏览次数总共已经超过了33万次以上。这些节目当中的照片都是来自于皇太子殿下台湾行乞写真帖，多达400多张的精彩照片现在正在台北忠孝西路的国家摄影文化中心展出中，请千万不要错过。被日本列为国宝文化财的写真帖首推完成于明治三年1871年的旧江户城写真帖，这里面64张用鸡卵纸给能做转印而成的照片，不用怀疑，就是那个用鸡卵蛋白做成的感光相纸没错。再加上当时的绘师在上面涂上淡淡的胶彩，完整的保留下幕府时代江户城的最后风华。这股拍摄写真帖、发行写真帖的风气在1895年之后从日本大量的被带入台湾，成为台湾摄影的黎明期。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台湾写真通信，它是一本记录1930年代前期台湾各地风土人情的写真帖，里面总共收录了120幅的照片，是一本可以了解当时台湾重要的影像资料。在这一幅台北市太平町通的照片里，可以看到右侧远方代理通用汽车的张东龙商行，还有跟北部摄影有着相当重要关系的右前方的罗纺梅画像馆。对照今天的延平北路甘谷街一带的景象，几乎已经看不到昨日的踪迹。1918年，罗纺梅以中国籍画师的身份来台湾定居，面对在台湾摄影术的兴起，他雇用了日本本土籍的摄影师来拍照营业，接着他让两个儿子前往日本内地的东洋写真学校就读，学成之后持续经营写真馆的生意。影像中收录在台湾写真通信里的是台北桥，全长435公尺，是连接台北与三重之间的交通要道，但是呢，这其实是完成于1925年的第三代台北桥。现在我们看到的台北桥是完成于1996年的第四代，说实在的啦，它就只是一座桥，除了著名的下桥的时候的机车瀑布之外没别的啦。最早的第一代台北桥是完成于1889年的清领时期的木造桥梁，可以通行人与铁道，但是台湾每年的夏季台风洪水冲刷，让这座桥不断形成了修了又断、断了再修的景况，连1920年重修完成的第二代台北桥也逃不过被天灾冲垮的命运。于是总督府决定一劳永逸，采用现代的钢筋水泥结构体兴建第三代的台北桥。这一座规划成为中间是车道，两旁是给行人通行的美丽桥梁，在1925年完工之后，不再只是连接土地两边的桥，同时更成为民众去欣赏淡水河的夕阳、大稻埕的夜景的最佳场所。从陈植棋先生与其他大画家的作品当中也可以发现，这座桥是绘画的灵感的来源。您有没有注意到台北桥的铁花栏杆是设计成台北市徽的形状？这真的是太有巧思了。这个市徽做成的胸章我们在卖场里面也有贩售哦。台湾写真通信里面120幅的写真也收录了之前我们介绍过的台中绿川的宜人景象，还有鹿港为了避免居民们日晒雨淋，传统房屋与房屋之间屋顶相接的不见天阶的特殊地方景色。而在日本时代为台湾赚进大笔外汇的新竹州院里的通草工厂，一年产量可以达到48公吨以上。不要小看通草做成的帽子哦，我头上戴的这一顶就是通草帽。
台湾当时可以说是热带通草帽，或者是所谓的巴拿马帽的生产王国。从东北亚的满洲到东南亚各地区，绅士们头上戴的都是从台湾出口的帽子。国家摄影中心展出的写真帖当中，还出现难得一见的嘉义郡乡间的谷仓。这些为了通风与干燥保持粮食的谷仓，现在已经看不到了。提到了嘉义，就不能不谈嘉义市。当时的嘉义可以说是相当发达繁荣的大都市，因为在1942年就突破了10万人的人口大关。因为嘉义是结合了农业、林业与观光业，也是阿里山铁道的起点，经济活动相当旺盛。为了吸引更多相关产业的从业人员前来发展，在1906年嘉义大地震之后，市区规划做得非常的完整。这张嘉义圆环影像的右方，除了可以看到路面的洒水车之外，最抢眼的还是建于1909年推广卫生教育的卫生公馆，后来被高沙啤酒租用成为啤酒屋之用，是不是非常的欧沙勒，非常时髦呢？在前辈美术家陈澄波的画作《嘉义街景》当中，左方三层洋楼的洋房是当时嘉义市的最高楼，风貌钢铁建材。而更值得注意的是右方的新高写真馆，现在的光华路、中正路口是变成这样。下次去嘉义的时候，不要光是去砂锅鱼头名店排队，也要注意一下古今街景的差异哦。提到了新高写真馆，就不能不提高山摄影前辈方庆勉先生。原本是台中州能高郡人的方庆勉，在结束了当地究景写真馆学徒的生涯之后，前往嘉义市开设新高写真馆，为嘉义市民、登山旅客拍摄写真照。方庆勉为日本时代的阿里山、新高山的风光以及游客们留下了无数的照片。他一生伴随游客前往新高山拍摄多达3000次以上，应该是全台湾攀登这座日本帝国最高峰新高山绝顶3950公尺次数最多的人。当然，在这一本写真帖当中，新高山的雄姿也是让人印象深刻。在国家摄影文化中心的写真帖展览当中，另外有一幅标示着安平竹筏的有趣作品，画面中是台湾传统的竹筏。问题是，您有没有发现竹筏的中央的圆形木桶？这是安平地区特殊的载客型竹筏，历史相当的悠久。在竹筏中央设置木桶的目的是为了避免沾湿乘客的衣物。之前台湾有许多重大的经济罪犯在案发之后经由海路弃保潜逃到国外去，我们会说他们是贼汤啊，做桶子，不知道跟这个有没有关系。写真帖中也出现大家熟悉的赤坎楼，另外还有难得一见的日本时代雷兰加峡的遗迹。这座建于1624年荷兰统治时期的堡垒，在明治时期之后因为长期缺乏维修，到了300年后的日本时代早已颓废不堪，在日本时代初期被整建成为安平海关的长官宿舍，1908年再将安平灯塔移到建筑物的一旁，1933年总督府依照史迹名胜天然纪念物保存法，将热兰遮城列入成为国家史迹的保护，因此呢，就出现了李火哲影像中史跡ゼランジャ九西这样的界碑。另外，如果您到安平，一定见过这一座安平古堡的巨大石碑。其实这是战后改过的碑文，原本的石碑是在1941年为了纪念冰田米兵卫事件所树立的。这个事件是远在1628年，为了反抗荷兰东印度公司的不公平关税，因此被限制离境的冰田米兵卫等人冒险闯入了热兰遮城，挟持第三任荷兰台湾长官奴役子成为人质，作为商业谈判的筹码而立下的冰田米兵卫纪念碑。而我们现在看到的画面则是李火珍在1939年于立碑预定地先拍摄下纪念碑还没有完成之前的珍贵影像。以上的这些珍贵的写真帖现在都在台北国家摄影文化中心热烈的展出当中，不管是去观赏展览或者是去仔细品味原先日本时代大阪商船台北支店的精心修复过的硬体建筑，我都强力推荐您前往欣赏。关于这一栋建筑，您不妨可以参考一下友台的频道林宗奎聊建筑的节目。今天我们为您介绍了日本时代台湾的写真帖，
如果您喜欢每隔周三晚上八点定期更新的左荣写真馆，但是觉得还是意犹未尽，那就请您参考影片下方资讯栏的连结，选购我亲笔签名的著作与我推荐的文化商品，这是仅限 YT 观众您独享的哦。也非常欢迎您按赞、订阅、分享，以一杯手摇饮的费用加入我们的频道会员。那我们就下次见喽，再见，马丹内。